美国是个宗教自由的国家吗？现在真的已经不是了。FBI 被发现，他们已经长期监视天主教，不只是抹黑、教唆天主教的教徒使用暴力，甚至渗透教会，要神父出来指控去弥撒的教友，要来定罪天主教徒。各式各样的指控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发生，其中指控最多的人就是我们前总统以及未来的总统川普了。他现在出来说，他连现在出来竞选的时间都没有，因为竞选期间每个月都被这个法院诉讼案排满了。不只是这个样子，现在司法部还打算起诉他的律师，以川普阴谋集团成员身份来定罪律师。OK， 这已经是太超过了，一个国家起诉律师，只因为律师是他们政敌的法律顾问。美国离极权独裁主义到底有多远呢？美国离共产主义乌托邦到底有多远呢？人民真的是受不了了，不只是受不了民主党，共和党也受不了腐败、懦弱、妥协的共和党。参议院少数党这个领导人 Mitch McConnell 在他的家乡肯达基州发表了5分钟的演讲，里面无奈的选民大喊：“退休吧，下台吧！”整整5分钟。透过这个，我们可以看到什么呢？在我们开始之前，请你直接到下面参加我们 Coffee 的会员，直接来支持我们现在做的事情。你可能感觉很无奈，感觉自己什么都做不了，在这个弯曲背音的时代，保守派的声音不断的被封锁，包括我们也是上个星期 AI News 被 YouTube 封锁了一个礼拜，因为我们的新闻违反了 YouTube 社群安全。对，所以为了避免同样的事情发生，我们在 Rumble 以及 Odyssey 都有备份。我们的节目就算被 YouTube 封锁，我们的事工还是会继续的传达圣经的价值观。没错，在这个时代，使人刚强的讯息，叫人做艺人的声音会被封锁，所以你很难开口。没有关系，进来支持我们的事工，让 AI News 可以当无奈的基督徒的发声筒。就像我的牧师每次说要宣教一样，你可能没办法去宣教，但是你的钱可以去宣教。你可能没有时间看这么多新闻，但是你可以来支持我们，一起翻转这个时代。请帮我们按赞、留言、分享这个影片，当这个新闻频道的后盾，让我们一点一滴的翻转这个时代，从自己的家庭开始，建立基督的价值观，在我们的社会里。我是 Eden， 欢迎回到今天的 AI News。各位还记得前一阵子 FBI 被发现监视天主教吗？指控天主教徒的这个是 Potential Violent Extremist， 可能的暴力极端分子。那各位如果还记得的话，这个事情是发生在二月的时候，今年二月的时候，上面说天主教是一个极端组织，教徒都是极度可能成为极端人士的人。然后 FBI 联邦调查局的探员渗透教会，要跟神父做朋友，让神父把这些极端分子指出来，让 FBI 调查。简单说就是，他们要神父背叛他们的羊啦。这是一个非常邪恶的事情，而且是针对宗教信仰的攻击。就算是拜登政府再腐败，我也没想到他会这么做，因为他自己自称是天主教徒。然后现在 FBI 的执行长Christopher Wray 去国会作证的时候，我们的立法委员 Jim Jordan 完全没有留给任何情面。然后这个 FBI 的执行长连掩饰都懒得掩饰 假装都不愿意。 What's the difference between a traditional Catholic and a radical traditional Catholic?I'm not an expert on the Catholic orders. Well, your FBI wrote a memo talking about radical traditional Catholics. I'm just wondering if you can define it for us. Well, what I can tell you is you're referring to the Richmond product, which was a single product by a single field office, which as soon as I found out about it, I was aghast and ordered it withdrawn and removed from FBI systems. You were aghast, then why won't you let us talk to the people who put it together? We are working on finishing an internal review into what happened there. We have to wait. We, the Congress, and the American people have to wait until you do an internal review. It's not a criminal investigation going on here. An internal review before we can talk to the people who wrote this? When we finish our internal review, which will be very soon, we will come back before the committee. Any idea how many Catholics in America? And provide a briefing on what we found. Well, we appreciate the briefing, but we want to talk to the people who wrote it. Any idea how many Catholics there are in America, Director? No, sir.There's a lot, over 60 million. What percentage of those are radical traditional Catholics, according to the Richmond field office of the FBI?
Again, that product is not something that I will defend or excuse. It's something that I thought was appalling and removed it. Let's read from that product, page 4 of that product. By the way, the copy you gave us, when can we get a copy that didn't have all these redactions on it? So we can actually see what the American taxpayers were paying for to see their rights, their First Amendment religious liberty rights attacked. Let me just read from page 4. Provide new opportunities to mitigate extremist threat through outreach to traditional Catholic parishes and the development of sources with the placement and access to report on places of worship. That's pretty fancy language for they're trying to put informants in the parish, in the church. That's what this memorandum said, Director, from one of your field offices. And you won't let us talk to the people who did it. Any response to that? I didn't know. I was waiting for the question. No, priest. You think priests should be informants inside the church, Director? We do not recruit, open, or operate confidential human sources to infiltrate, target, report. But that's not on religious organizations. That's not what this said. It sounds like you were trying to do it in Richmond, Virginia. No, sir. No, sir. You weren't? This didn't happen? You can assure us that this didn't happen? That product did not, to as best as we can tell, result in any investigative action as a result of it. Jim Jordan 真的是很厉害。如果今天我们的立法委员都跟他一样的话，那美国将会是一个非常有希望的一个地方。然后 Christopher Ray 什么都没有说，除了就是一间办公室而已嘛，对不对？哎 ，just one office，OK？、Okay? 你相信吗？你相信 FBI 说的话吗？只是一个办公室 ，OK？ 一个办公室，一个会议记录，谁不会犯错嘛？对不对？我都主动撤销了。那这个呢 ？OK， 要调查就是有这些标志的人跟组织，这些人都是militia violent extremist 暴力极端民兵，这些东西基本上是我每天穿在身上的东西啊。OK， 这个也只是一个办公室，也只是一个会议记录，也只是一个小小的 FBI 探员犯下的小小的错误吗？当然都是假的。Christopher Ray 当然在说谎 ，FBI 联邦调查局怎么可能？不包含一整个美国的调查呢？我一个月前就是这个样子认为的，然后我又是对的。这个 Christopher Ray 说的唯一一间 FBI 的办公室，跟全国多数的办公室一起合作，来塑造天主教徒是国内暴力组织的形象。那 FBI 会调查这个执行长吗？大概不会。Joe Biden 的司法部会调查 FBI 吗？大概也不会。会有任何人调查 FBI 使用国家机器压迫宗教自由吗？大概也不会。那我们可以问的就是，保守派可以发现这个攻击模式吗？我希望大家是可以看出来的，因为这跟所有历史上所有的集权政府的攻击模式都一样。当左派政府想要掌权的时候，他们攻击的对象永远都是基督教。更精确一点，就是他们永远都是以天主教开始开刀。我知道美国不是一个天主教国家，我自己也不是天主教徒，但这些都不重要。在历史上，他们永远都是在攻击天主教。左派这个词是从法国大革命的时候开始出现的。天主教教廷就坐在国会的右边，然后那些想要把神父、修女、国王、贵族砍头的共产主义乌托邦人士坐在左边。西班牙共产主义革命的时候，西班牙内战的时候，那些攻击的人是谁？也是天主教神父、修女、普通去天主教聚会的信徒，那围起来枪毙。俄罗斯十月革命的时候，红色革命的时候，布尔什维克当时攻击的对象是谁？俄罗斯不是一个天主教的国家，他们攻击的就是 the next best thing， OK， 东正教。而且不是普通的迫害，列宁把东正教的神父跟修女抓起来钉十字架，他们把铅融掉之后，然后倒到这些东正教的教徒的嘴巴里 ，OK， 来嘲笑吃圣餐跟十字架的意义。他们攻击的永远是整个国家最传统、最保守、最坚定的基督教团体，而且都是用最残忍、最恶心的方式。那你或许不是基督徒，你或许不是天主教徒，你或许认为就算美国有一天出现这个样子的宗教迫害的时候，大概也跟你没有什么关系，大不了就是Ethan、Felicia、Priscilla 被扒光、戴高帽、钉十字架、喝溶铅之类的。你或许认为你跟基督教没有任何关系，所以你绝对不会被迫害。但是历史告诉我们，
你就是会被压迫。左派的革命永远都不是从什么大公司开始打压，或者是平民老百姓开始打压，他们永远都是从教会开始打压，因为教会永远都是他们最大的敌人跟最大的阻碍。现在我回想起来的时候，我高中的时候其实这样的洗脑就开始了。我记得我在读到World History 法国大革命跟西班牙内战的时候，我记得我的反应是觉得说这些革命是很浪漫的，因为我们前一步才是在读美国革命，穷苦的人长期被贵族还有教会压迫，然后他们起来反抗。最有名的那张画像就是一个女的上身全裸，然后拿着法国的国旗来这个推翻压迫。西班牙大革命的时候，那个时候也是一个女的穿着低胸，搂着这个反抗军，拿着西班牙的国旗，然后旁边的人都是在杀人。就连中国那时候抚清灭洋的义和团运动也是这个样子，他们冲进教会杀牧师杀神父，把中国的基督徒全部砍头，然后把头颅插在杆子上面到处游行。这个样子的事情在美国有一天也会发生，而且会波及到所有的人。被伤害的不只是基督徒，左派的目的就是要摧毁教会，就是要屠杀神职人员，因为只有摧毁神，他们才能当人民的神。神跟神的话，神的律法是独裁者最想要摧毁的东西，不只是在圣经是这个样子，在我们的生活当中也是这样。他们现在还没有开始这样子全面的对基督徒攻击，现在对基督徒攻击算是很轻微的，但是目前他们有一个明确的目标，就是2024的选举。他们目前攻击的目标就是川普总统。川普总统上个星期在活动上面说，他基本上没有办法真正的竞选，至少是没有办法跟他预期的竞选模式那样子的竞选，因为他身上太多诉讼案了，每几天他就上法庭一次。How can my corrupt political opponent, crooked Joe Biden, put me on trial during an election campaign that I'm winning by a lot, but forcing me nevertheless to spend time and money away from the campaign trail in order to fight bogus, made-up accusations and charges? That's what they're doing. I'm sorry, I won't be able to go to Iowa today. I won't be able to go to New Hampshire today because I'm sitting in a courtroom on bullshit because his attorney general...charged me with something. Terrible. Bullshit! Bullshit! Why, if they were going to do it, why didn't they do it 2.5 years ago before the election? Right? They waited till the election. They waited. And I probably have another one. And they want to indict me because I challenged the election. So does that mean that Hillary Clinton, who challenged the election, does that mean that Stacey Abrams and all of the other, virtually every Democrat challenges the election? Does that mean, or they do the slate of electors? This has been going on since Thomas Jefferson. He wanted to say, but they don't call. They use my word. They took it and they said fake. So this is all about election interference.But that isn't quite good enough. Crooked Joe now wants the thug prosecutor, this deranged guy, to file a court order taking away my First Amendment rights so that I can't speak. So listen to this. We don't want you to speak about the case. The case. The case is a ridiculous case. It's a First Amendment case. But we don't want Trump to speak. So they want me, they take away your rights on First Amendment. Now they sue because they're,So now I have one of these lunatic reporters back there saying, sir, would like to talk to you about your case. Or I'm sorry, I'm not allowed to talk about it. Somehow that's not good for votes. Do you agree? When we say, I can't talk, I'd love to, I will talk about it. I will. They're not taking away my First Amendment right. 哎呀，怎么会啊？川普说脏话啦 ,OK? Bull S-H-I-T, OK? 真糟糕啊。我知道大家都是文明人，我知道大家也不喜欢听到脏话，也不喜欢说脏话。但是说真的，如果说脏话的存在是有什么必要性的话，如果脏话是可以来形容什么东西的话，那就应该是这个时候了。我必须在这边说，我觉得川普在这边说脏话是非常正常的一件事情。要是我的话 ，OK， 要是我被这个样子乱起诉的话，我说出来的东西可能更糟糕。因为 Joe Biden 跟他整个团队在做的事情，包括司法部，包括 FBI， 他们在做的事情是完全不正常的，至少在美国是完全不合理的、不合法的，基本上是邪恶的。真的遇到这样的事情的时候，我们就是要以牙还牙，以眼还眼。川普
真的是左右脸都给人家打了，我们的也是左右脸都给他们打了。他们认为他们不用遵守游戏规则。Joe Biden 现在在起诉打压他最主要的政治对手，这是个政治迫害，彻彻底底的政治迫害。在起诉书上面完全不能成立的东西，一切都是 BS。但是这个刚好就是川普整个竞选的核心价值，这个就是让其他共和党参选人就是 key 笑的地方，特别像 Ron DeSantis， 因为他目前排名第二。DeSantis 支持者会说 DeSantis 比较会使用政治手腕， DeSantis 的保守政策比较多， DeSantis 记录比较多， OK， DeSantis 的政治方向比较稳定而且比较合理， DeSantis 比较有纪律，比较不会攻击人， DeSantis 雇佣的人比较值得信任， DeSantis 比较会看人，各式各样的东西，各式各样的说法。那里面有些同意，有些我不同意，但是我们就假装这些都是真的，这些全部都是真的，假装所有对于 DeSantis 的称赞全部都是真的。但是川普有一个东西是我们要的，就是川普他代表着一个反对派，他是一个拒绝整个美国政治模式的人。 DeSantis 或许代表着一个最快速、最干净、最有效率的方法在美国政治圈里面玩游戏，但是川普在竞选的是拒绝整个两党的制度跟他的运作模式，他代表的就是刚刚下面那群人，那些下面这边大喊就是 BS BS BS， 然后他在上面笑着说 Thank you， 谢谢。很多保守派的声音会说，仔细想看 ，OK， 川普或许就是2021年1月6号的时候，或许就是不应该说那些东西啊，对不对？他这样子就不会被起诉啦、啊。如果你看看美国的司法的话，或许你就会知道他就是不应该有这些机密文件嘛，对不对？虽然其他人有机密文件，但是川普的机密文件的这个编码是什么438629什么之类的，怎样的。拜托闭嘴好吗？所有东西全部都不是。现在发生的事情是什么？就是美国的总统、美国的党、美国的司法部用政治的力量来压迫一个人，来压迫、诉讼、强制叫川普屈服。这些手段都是其他的，就是只有在独裁者、非法政权才会做的事情，像说什么中国共产党、北韩、俄罗斯、伊朗，他们才会做的事情。所以我们的回应真的不应该是 well， 那我们冷静的来想想看，我们接下来应该怎么样？我们的回答应该是 BS， OK， 送你四个字，不是生日快乐，哪四个字你自己去想。这个就是为什么川普的竞选可以有这么强的延续，而且声望会越来越高。每次起诉他的支持者就越变越多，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方向，是未来任何共和党的人如果想要赢得任何选举的话，就是应该展现出来的东西。他们就是在反对这个败坏的政策还有方向。那说到败坏跟我们反对的方向，那我们反对到底是什么方向呢？就是我们的政府全部都被这些职业政客控制着。这些职业政客认为说他们是我们的主人， OK， 他们的欲望是自私的，一切都是为了他们自己有更多的权利。我们怎么可能会允许80几岁的人已经很明显神志不清了，很明显健康出了问题了，但是他还是出来代表人民？那这个人是谁呢？不只是参议员，是整个共和党的领袖，这个人就是 Mitch McConnell。 然后我认为他应该要退休，他应该要退位，然后让其他的人有机会取代他现在的职位。如果他自己不退出的话，选民应该要把他选下去。他没有办法，也没有能力代表任何人。他没有在代表任何肯达基的人民，他代表的只是共和党的利益而已。然后我们终于看到这样的事情发生了。他去肯达基参加了一个活动，然后整整被 boo 了5分钟，全场大呐喊 retire 跟 ditch Mitch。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精彩的画面。I just told David Beck his introduction is longer than my speech. Elaine and I are really excited to be back at Fancy Farm. On behalf of the strongest Republican team we've ever run in our state, I want to thank Father Venters and Stephen Elder for finding a way to keep Fancy Farm going, even with pork prices going through the roof.
thanks to the Kentucky State Police and local law enforcement.当然我们已经知道主流媒体会怎么写了 ,OK, 有一堆就是川普的支持者，极端的川普支持人士在那边做一些极端的事情，没有礼貌，真糟糕，没有敬老尊贤。但是我不这么认为。我认为 Mitch McConnell 没有资格代表任何人，特别是如果他讲话讲到一半，然后好像突然中风了一样 ,OK, 那这个时候就应该是他告老还乡。退休回家的时候 ，and a string of Anything else you want to say, or should we just go back to your office? Do you want to say anything else to the press? Go ahead, John. Let's go back to you. Go ahead, John. 是，是突然没电的那种感觉，对不对？就是你对于权力的欲望到底有多强？全美国没有人喜欢这个人，而且你的健康已经出状况了，共和党的人也讨厌你，民主党的人更讨厌你，自由派的人天天在主流 媒体上面骂你，保守派的人就是看你真的是不顺眼，然后你就是抓着参议员的这个位置不放，而且还是参议院少数党的党领袖。很明显 Mitch McConnell 应该要下台，他应该要退休，很明显共和党需要新的方向跟新的领导，特别是在这个时代不断的改变的情况下，我们的民意代表却不能换。为什么？我们的政府却不能换。为什么？我们在美国唯一一个比较有希望做政治的事情，比较跟选民有共同方向的政党，选择跟选民脱节。Mitch McConnell 这个人从1985年就一直当参议员，一直到现在。就是我出生前他就是参议员。我现在快要40岁了，就表示他也快要当了40年的参议员了。最大的问题就是，当共和党有新的声音，有草根的运动，保守派开始有一个明确而且崭新的方向的时候，他却不支持，他不想要任何人成功，他不想要任何年轻的共和党的人可以来取代他，他们会刻意打压，刻意迫害，刻意在政治圈里面孤立这些年轻的有活力的人。这些民意代表原本应该是代表人民的，但是实际上这些建制派永远都只在乎他们自己，服务他们自己，代表他们自己而已。一个人可以当民意代表当40年已经是非常奇葩的，特别是他这几年健康明显出了问题，连走路都跟乌龟一样，看起来越来越像老乌龟，但是他却一直还是民意代表。事实就是他的 term limit， 他的任期2027年才消掉，所以说表示说他还可以再上掌权再四年，再过四年的时候他86岁。那这不只是他而已，包括加州的 Dianne Feinstein， 他也是一样，坐着轮椅都不能动了，连为自己做决定的能力都没有，他却可以把 Power of Attorney 签给他的女儿，然后自己在国会继续投票。他到底在投什么？他到底是谁的代表？我真的不知道。到底是谁选他出来的？我真的不知道。美国的民主制度真的很奇怪。我们常常嘲笑，就是苏联快瓦解的那个时候，1982年勃列日涅夫死掉 ，OK， 1984年安德罗波夫死掉，然后1984年切尔年科死掉，三年三次国丧，这样谁都受得了。但是至少他们还会换哦 ，OK。现在美国为什么不换掉这些人？就是因为我们的党告诉我们说，这些人很有经验，家有一老，如有一宝。没错，或许他真的很聪明，或许真的很有经验。但是事实上是什么呢？事实上就是他们会不断的当选来当人民的代表，是因为他们这些人控制着整个党的财务。
2020总统大选的时候 ，Mitch McConnell 就是控制整个共和党财务流动的。你如果是个共和党的新人，你根本就不可能起来跟他拼。事实上，就是你不可能跟他的朋友拼，不可能跟他有利益的关系的这个任何的东西作对。这已经是一个凝聚起来一个运作模式了。为什么？因为当一个人坐到那个位置的时候，当你有权力来控制一整个党的财务的时候，你是非常难放手的。这个就是权力最大的问题。 Mitch McConnell 就是共和党的问题核心， Nancy Pelosi 就是民主党的问题核心。当我们选举在选一个候选人的时候，不能只因为他很有经验或是他爸很有经验的。我举个例子，现在我们的议题有非常多， AI 人工智能、虚拟货币、线上什么什么什么东西，我们的立法委员在写这些法律的这些人至少应该对这些东西有一点点的认知才对吧。这个是整个世界进步的方向，前进的方向，但是代表我们的却是在1985年冷战时期的老乌龟，很多东西都充满着不确定。我甚至不确定 Mitch McConnell 会不会用智慧型手机，所以我认为现在在呼吁他下台，呼吁他离职是一件非常正确的决定。很多的人会认为说，川普代表的是一个极端主义，然后支持他的保守派代表的是老旧信仰宗教的声音。但其实不是的，我们是希望革新的，我们是希望进步的，我们希望变得更好。只是我们有一堆老到不行的人在我们的国会里面指挥一切，然后另一边的进步方向却是性解放，摧毁家庭，阉割小孩，那个绝对不是我们要的，那个也不是进步。现在逼着 Mitch McConnell 下台大概也不会改变什么，而且他大概也不会下台。但是我只知道推翻现在共和党存有的这些建制派是必要的，不然谁上台当总统都不会有任何改变。我上个礼拜去 Glendale 校董会的时候遇到了一个我读大学的时候的一位老师，他是个同性恋，他去校董会发言，他去反对现在在学校变性人的议题。他说不要再说什么 LGBTQ 族群了，我们同性恋不需要一个族群，我们不是受害者，我们只是想要做自己而已。也不要把 T 就是变性人跟我们摆在一起，变性人的存在是最打压男同性恋、女同性恋的跟双性恋的。同性恋只是想要跟自己的爱的人在一起而已，没有想要变性小孩、阉割小孩。而且同性恋代表的是我知道我们并不正常，我的性向或许是错的，但是我的性别不会错。而变性人就是在告诉他小孩说他们可以改变他们的性别。真正在破坏同性恋的就是这些支持变性人的人。我觉得他说的很对，而且很重要，基督徒不要把同性恋当成敌人，而且要让他们知道什么是对的，什么是错的，他们也是神的形象，他们也是需要耶稣的爱。我们是人类，我们想要创新，我们想要革新更新，越变越好，这个是我们的天性。我们常常被自己困住，我们讨厌束缚，讨厌规定，认为说这些东西代表的是守旧、古老、古板的。我们憎恨基督教，我们常常觉得说推翻信仰、推翻原本社会价值观，就可以创造一个创新的东西了。但是我们很多人不敢这么做，所以我们认为说，只要政府说了，我们就可以合理化这些推翻信仰、推翻道德基础。只要政府这些有经验的人告诉我们说，变性人很棒，阉割小孩很好，同性恋不是犯罪的，犯奸淫不是，是正常的。然后我们只要说这句话不是我说的哦，是政府的高官、是专家、是教授说的，是他们的经验跟学术告诉我们的。然后这些专家、这些教授为了掌权，最会做的事情就是告诉所有的人，依照他们的经验来讲，基督徒、天主教徒他们的思想都是极端的，他们都是宗教恐怖分子。所以接下来对于我们的攻击会越来越多，会越来越频繁。现在他们攻击的是川普， DOJ 也发出声明说要来起诉川普的律师。各位觉得我们离义和团开始烧教会、杀基督徒、把基督徒的头砍下来插在棍子上游行，然后一切都是政府允许的，还有多远？还有就是我们真的要等到那天发生的时候才有所行动吗？还是我们现在就要开始加强我们自己，加强我们的社区了？现在我们就像跟这些 Kentucky 的选民一样，大声的跟这些建制派的老人喊退休吧、下台吧的时候，
现在我们正在征求义工来跟我们一起同工。目前的目标是要做一个 AI News 爱报道的网站。这个样子，就算下一次我们跟上上个星期一样被 YouTube 封锁，大家也可以继续在上面找到，然后继续跟我们联系。请各位在下面留言，希望这个网站上面有什么样的功能。我们想要做一个大家可以真正使用的平台，不只是我们的新闻，大家可以投稿、写文章、表达自己的想法。想要加入义工团的，我知道这是一个 commitment， 很困难，但是我们真的是没有多余的钱可以给大家，所以真的是义工。有兴趣的人请跟我们联络，有想法的人请在下面留言，让有心的人跟我们一起翻转这个时代。感谢大家收看，我是 Ethan， 更多美国情报请持续关注 AI News。